老婆啊，化起妝未啊？你每次睇戲啊，一入場冇幾耐就散場噶啦，快啲啦，夠鐘噶啦，趕鐘睇戲就快啲啦。太有爭夾腳趾，頂得好痛，仲要快啲，太爭真激氣咯。唉，不賢妻，不孝子，頂子鞋真係無法可治。鞋則受刑我受，刀關又論，都叫齊你咯。方知苦處，應該着住紮鞋嚟罰企咯。哎呀，溫你呢番説話好係奇，你將首飾輸晒就為去賭，人話你係壞女子，我心中可憤啊恨切齒，認衰到人氣，望你能夠回頭受教訓，從此安心不介意。唯有你越來就越放肆，為賭兒女都不理。哎喲，激氣啦！輸清慣例啊，要捱腐乳，因賭所致，今天覺悟都也未遲。講出講我似暗兵，曾受過愛至此，只因玩下和義氣，越過山幾次就贏了利錢又再試，贏到開心真有趣，唔夠運事就喪氣，連本都是害，我們再贏。呢番乃係強詞奪理，你望再贏啊，須知世事都冇咁便宜。咁君點怕就係寶，能做個送女子，家中一切我負責起，唔會辛苦你。和穩自然合我意，何必夫妻多拗氣？如要做成大作之，全靠多生意。輸晒，思想不但要憑良知，輕鬆詩意一家快樂笑微微，一家快樂